对嘛，那个林老师嘛，那个魏老师嘛，我是参加127期的，我来上3天而已。那我是怎么跟长生学结缘呢？因为我长生学很早我就听到，但是我不知道什么是长生学。那我每年2年去检查身体，哇，全身都是病。你现在看我好像站得好好，我有高血压。我有痛风，还有你们想得到的病，我几乎都有，但是我都是用西药在治。西药那种东西，我知道吃到后面就是死。那医生检查，我说我这个人是懒人俱乐部的，我都不想运动。那他说你就去股市按摩，结果我就去按摩。按摩，结果有一个师傅，他说他学了长生学，学了13年。我说你学了13年有什么功能吗？他说他的哥哥能够打气，结果我则来参加长生学。那当时我还是在工作，所以我只能上3天初学者。那我去所有的病当中有一个病，我是绝对医不好。人家医生说怕是咳嗽，我这个咳嗽，只要我遇到好心人，人家说吃什么吃什么，我全部都吃了，就是医不好。我也找神明医了，也医不好。他说什么？他说我的得是做坏事情，我这当人家子孙的没有解，但是我来上长生学127期，只上3天。魏老师教的课，他只教一个动作，这样子，我就不咳嗽了，所以我觉得很悬啊。但是我现在还是半信半疑，因为我现在全身还是都是病，尤其我高血压是家族性的，一滴血就可以检查出来。哦，那我哥呢去跑步，3个月又去抽，没有效。我跟他讲长生学，全部都不信。我老婆的团队不信，我老妈的团队也不信。他说：“你信，你去学，等来你再来教我。”所以我现在全身都是病。我这一次是下定决心，工作都辞掉了，也不想工作了。6天，今天6天，我要跟着林老师来学，认真来学，到底是不是真的能够把我的疾病？不要吃药，来全部都医好。我现在是存疑的，所以我也不知道真的像刚才前面2位师兄说的，是不是都能够来治愈？因为我的族群也很大，我有我的族群。他说班主啊，你们先去试看看，你试得好，我们再来参加。我说你们这些人真的没有用，一个要陪我来半途而废，还是要版主自己来啊！你不要看我真的，因为我也相信科学的，而且我玄学我也很有研究，但是我只是半信半疑。哦，所以我今天很有感情的见证，是把我的心声分享给各位。这6天，今天第2天吧。那我假如真的有效，我会把我的这一生全部奉献给长生学。谢谢各位，再见。